这个压缩机是一个10匹的格力空调上的，这个空调是个变频的，看这个压缩机的大小就知道了啊。这个体积跟定频的大3匹的空调压缩机个头差不多，重量也差不多，但是看管子的焊接口特别粗啊。这个是10匹空调用的，冷媒用的2410A。现在变频空调压缩机特别小，而且蒸发器也特别小，不像老空调那么大了。为什么变频压缩机可以做得这么小呢？而且功率还很大？因为它的转速高，像普通的定频压缩机转速一般在2000多转，而这个变频压缩机最高转速可以达到6000多转。6000多转意味着什么呢？转速高了2倍。这样在气缸大小一样的情况下，1分钟压缩机的排气量要高2倍。所以虽然体积一样，但是排气量要大很多。这个就是变频压缩机可以做小的原因，因为它转速高了嘛，自然而然功率也大了，耗电量也高。毕竟转速越高，输出的电流就越大。所以说现在的空调都做变频是有道理的，确实节约了成本啊，而且重量也很轻了。现在2匹空调的变频外机还没有以前的1匹半的重，就是这个道理。甚至有的3匹的室外机都没有老式的1匹半的重，就是因为它压缩机的重量减轻了，冷凝器的重量也减轻了，但是制冷量都一样。所以说现在各大厂家都做变频空调，在保证制冷量一样的情况下，成本可以减少1倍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